民间团体评选出今年10大新住民重大新闻，其中头一名是关注移工团体去互污名化的问题。希望大家会当重视移工对咱台湾的付出。参与评选的委员嘛，呼吁台湾的社会都要更加包容新住民，嘛期待这新住民基本法赶紧实施。支柱移工的经济支柱，如果今天被污名化的结果，其实我们大家的相容是困难的。民间团体第8年举办10大新住民新闻的票选，关注的内容包括移工，也有新住民权益、多元文化的推广、甲政策的推动等等。评审委员表示，希望移工已经纳入新住民基本法，而且今年7月份已经三读通过。不过，台湾社会要是有移工去红点油做记号，有污名化的状况，这嘛是2024年10大新闻内底的头一名。把很多的污名化的现象做一个导正啊，是我觉得非常关注的一个议题啊。我觉得我们台湾要迈向一个比较正向的、多元的这样的一个社会。新住民基本法最大的缺点就是欠缺一个组织法啦。你要无组织法无通过这基本法等于无法当执行啦。尤英虎律师表示，全台湾新住民已经超过100万人，基本法已经通过，说要无施行的时间。来台湾20年的越南语老师吴世玉表示，台湾甲越南拢是因兜，希望会当放领出入境的政策，互因会当随时登去厝内斗3天。是我们是台湾国籍，所以我们就要跟台湾一样要申请签证，还能出国。那签证不是1-2天就可以办了。2个国家要帮忙，就是早期来的新住民。评审委员嘛表示，等在台湾较久的新住民，因会开始有中高龄就业，也有长期照顾的问题。希望政府会当赶紧实施新住民基本法，保障新住民的权益。记者柯昭阳高雄报道。